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现在春天的天气忽冷忽热，春雨绵绵，早晚的温差也是比较大的，稍不注意就容易着凉、感冒和咳嗽。现在也是流感的高发期，许多孩子和老人都很容易中招。经常打针吃药的话，对身体也不太好。俗话说药补不如食补，其实我们家里就有很多的食材对于感冒咳嗽有一定的效果。前几天我自己也是咳嗽了好几天，开始没有太在意，后来婆婆看我咳得太厉害了，她就给我煮了这款茶，要我晚上睡前喝一杯，结果当天晚上就没有再咳嗽了，第二天早上起来嗓子也不痛了，整个人都特别的精神。今天就把它分享给大家。首先我们准备半个的罗汉果，罗汉果的话我们用手将它掰开里面的籽，一个人喝的话小半个就可以了。罗汉果被称为神仙茶，具有清热、润肺、利阴、开阴、润肠、通便的作用。罗汉果它的味道是甜美的，而且营养很丰富，成为了我们的健康饮食首选。它可以泡水，可以煲汤，尤其是春天和冬天一定要多用罗汉果煮水或煲汤喝，它能够让你在干燥的天气得到充分的润肺和润喉的作用，尤其是咳嗽的人，效果是非常好的。罗汉果它还被誉为是嗓子疼的大救星，如果您上火、嗓子疼或者是咳嗽、咳出血了，都可以用它煮水喝，清肺热、化痰、止咳，对于咽喉肿痛、声音嘶哑，效果也是非常的好的。接着搭配一小块的陈皮。俗话说一两陈皮一两斤，百年陈皮胜黄金。陈皮之所以能媲美黄金，那是因为它的药用价值很高，存放时间越长，它的黄酮类元素就越多，香味也就越醇厚，效果越好。陈皮被列为上品，李时珍这样看陈皮：橘皮苦能泻燥，辛能散，温能和，能治百病。用陈皮搭配罗汉果的话，能够调理湿路、润肺化痰，特别适合口舌生疮，痰颜色是黄的，甚至喉咙痛、有痰总是咳不出来，疗效非常的好。陈皮它虽然不是药物，但是它的功效不容忽视。一杯热腾腾的陈皮水不仅能温暖你的胃，还能帮助你驱走体内的寒气。对于有痰、咳嗽、喉咙干痒等问题，陈皮都有着神奇的疗效。它的香气能够深入肺部，帮助清除痰液，缓解咳嗽，让你的呼吸更顺畅，同时还能缓解咽炎带来的不适，让你的喉咙恢复清爽舒适。不仅如此，陈皮中的有效成分还能够帮助我们排出体内毒素，减轻肺部负担，帮助我们的呼吸系统更健康。所以正常人也是可以经常用陈皮去泡水喝的。接下来再加入5克左右的枸杞。枸杞它是养生界的明星，懂得养生的人，不管是泡茶、煮水、煲汤，都喜欢放上一小把。但是可能还有人不知道，枸杞煮水喝还有滋阴润肺、生津止渴的作用，尤其是对于咳嗽。罗汉果、陈皮再搭配上枸杞的话，在一起煮水，它的润肺养肺效果比单吃还要好得多。尤其是天气不好的时候，阴雨天气，感冒咳嗽的人也特别的多，到处都能听到咳嗽的声音。那么这个时候，不管你有没有咳嗽，都可以煮这杯茶来喝，能够帮助我们预防感冒咳嗽的发生。如果已经咳嗽喝的话，还帮助你快速脱离咳嗽的困扰，可以帮助我们去燥、养阴、养肺。
用清水呢，将这3种食材给它淘洗干净，然后控水捞出，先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2根像这种带根的葱头，葱叶就不要啦。葱头、葱根须，它在中医理论中可是治疗风寒感冒的好帮手哦。它味辛，性平，归肺经，具有非常好的祛风散寒、解毒散瘀的作用。如果一开始打喷嚏、流鼻涕的时候，立即煮上1碗葱头水来喝，能够迅速温暖身体，驱寒气，防感冒。葱须还能刺激鼻腔黏膜，增加分泌物，有效地缓解鼻塞带来的不适。此外，葱头、葱须它含有的某些成分还能刺激血液循环，缓解头部肌肉紧张，从而可以有效地减轻感冒带来的头痛。寒冷的季节喝上1碗的话，还能够温暖我们的身体和手脚，有效地帮助驱除体内的寒邪，使气血通畅，全身的血液循环。葱头的话，我们把老衣给它剥干净，再用清水把这个根须部位给它彻底的清洗干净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切一点点的生姜。生姜是我们厨房的常客，不仅是调味品，它也是一名医学界的高手。它含有的姜纳素、姜油酮等活性成分，赋予了它令人称赞的健康益处。特别是对于老年人来说，它不仅仅是食材，更是健康管理的秘密武器。不仅如此，它还是咳嗽的小帮手。长期以来，生姜被用来缓解咳嗽和感冒的症状。原理在于它的姜纳素能够促进唾液分泌，缓解因咽喉疼痛，并通过其抗炎的作用减轻喉咙的炎症，减轻咳嗽的症状。生姜不需要太多，4、5片就可以啦，将它稍微切碎一些。接着把全部食材一起放入养生壶中，加入大约800毫升的清水，给它煮上15分钟左右。15分钟后关掉电源，焖上2-3分钟，然后再倒入杯子里，一定要趁热喝。罗汉果自带有甜味，所以我们不需要加糖，喝起来也是香香甜甜的。特别是感冒或者是风寒，浑身发冷都可以去喝一杯，手脚冰凉，喝完之后全身暖乎乎。咳嗽的话，当天晚上就能够缓解，第2天连嗓子也不疼了，能起到一个非常好的止咳、化痰、温肺、润肺的作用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